就没有我龙傲天解决不了的事。你这个龙傲天也不像管家的名字啊。只是平平无奇的名字罢了。我相信少爷的名字才真是不同凡响。我叫刘波，很特别的名字。这特别吗？从今往后，我龙傲天要誓死守护刘波。你还挺忠心的哈。这个龙傲，怎么总感觉你更像少爷呀？少爷说笑了，你我主仆二人站在一起，旁人一眼便能看出谁是少爷。那是自然。那既然老管家特意安排了你，想必你一定有不少过人之处吧？非也，我患有胃病和幽闭恐惧症，我对女人过敏，身上还会散发出淡淡的烟草味。这全是少爷的通病。哎，你没事吧？哎，你咳血了？是熊猫血。那不也是血吗？没关系，我有位医生朋友，他每天下午都会来帮我调理身体。越说越像少爷了。这到底是个什么人呀？在下184。谁问你了？罢了罢了，你只要记住，今天只要能和王老板谈成这笔生意，其他的都不重要。知道了，少爷。这样，少爷，待会儿想用什么茶？龙井，王老板最喜欢的就是龙井。怎么了？不是，就按他说的办。好嘞。奇怪，我明明对女人过敏的，可是对这丫头怎么去？心理活动就不用说出来了吧？哎呀，坏了，下雨了。哎，这样，你去取2把伞，随我到门外迎接王老板。就按你说的办吧。那不然呢？这雨也太大了。少爷，这府上只剩1把伞。我这么大个府，就这1把伞啊？那些没用的东西，丢掉就算了。有用啊，我现在就要用。我这个人做事，从来不考虑后果。那也不用骄傲吧？要不你也站起来吧？不必了，我喜欢淋雨。不是，这雨越下越大，你还一身的病呢。你先别嘟嘟了。您是想和我做朋友吗？吓我一跳，我咋的了？您越界了。不就打1把伞吗？请注意您的身份。我少爷，我事儿多醒了吧？无情的雨呀，就用你那冰冷的双臂，狠狠地鞭笞我吧。干啥呢？对不起，少爷，让您看到我脆弱的一面了。我都看到了你的好几面了。少爷，怎么了？电话响了。我听见了。喂。哎呦，王老板，您什么时候过来？哦，您不来了。哦，那咱们的生意，哎，为什么呀？哎呦，王老板，我要2成利就已经不赚钱了。什么？欧阳家只要1成利？欧阳家他凭……哎，王老板，哎，你刚刚说过的话被我驳回了。我不仅要2成利，现在还要多加2成利。记住，
这是通知，不是商量。你认识王老板啊？在我7岁那年，我的父亲曾救下过一名孤儿，并把他带回家中抚养。可是，直到这孩子18岁成年那天，我们才得知，原来他的父亲，竟然就是我的父亲。那王老板是？我不认识王老板。你不认识王老板？你不认识你说那么多？我只是突然想起此事。那你刚才你这苹果来自胶州啊！你别说话了，你知道这是谁吗？王老板那可是王世昌哦，咱得罪得起吗？事情开始变得有趣了。你有点让我恐惧了，王老板。哎呦，实在抱歉，刚刚是管家不懂事儿，什么，让我家少爷接电话，是不是搞错了呀？我就是少爷呀。不，我才是少爷。我，你好好跟王老板说。世昌，你礼貌吗？我是真心的想要4成利。你这毫无技巧。好的，谢谢。这就同意了？同意了。用真心就可以吗？哎，长官，怎么了？这情报上说，在战前知晓前线布防的，我们全站一共只有4个人，可是弗雷德和施耐德已经就义了。也就是说，现在知晓前线计划的全站就只有咱们2个人。中尉，那你觉得谁才是这个大本钟呢？那就只能是我了呀！那就只能是我是大本钟了。我是大本钟，来，我是大本钟，来，你帮我靠着，我大本钟，不要！我明天就跟元首说，我说元首，我就是大本钟，我就是。长官，你干啥呢，长官 ？My feeler, ich bin ein clock 大本。说的啥呀？你没发现吗？我是大本钟就比你是更合理啊！我潜伏的深呢，难怪没被发现呢。我还能翻花手呢。哎呀，说笑了。哎呀，好笑吗？都什么节骨眼，你还有心情开玩笑啊？中尉啊，大敌当前，你头脑能不能清醒一点？要是找不到这个大本钟，他可一直就潜伏在我们的中间呢。长官，这个我真知道啊。要是找不到他，咱们2个都得完蛋呢。这样，长官，您先回去休息。大本钟我不休息。今天要是讨论不出一个对策，咱们谁也别想睡觉。3天，长官，3天之内属下一定找到大本钟。好。我就知道你跟那些废物不一样，真不愧是我一手扶持起来的。全站我最信任的就是你呀，中尉，我们情报站需要100个你，只有你在，我们才能胜利。长官，是只有你在，我们才能胜利啊！共勉。报告伦敦，以目前情况来看，我的身份应该已经暴露了呀，但却没有。我现在感觉非常安全，甚至想将父母接过来一起住。柏林站站长汉斯土豆上校，他共勉呢？哟，孩子，干嘛呢？叔叔，
冬天了，你看这院子里白茫茫的一片，我在这儿扫雷呢。雪，扫雷啊，就炸了个茄子的了。雪这个字底下没有那两竖，你心里没数吗？我在这儿扫雪呢。是这样，叔叔听说你爸的公司波音濒临破产了，哎呦，刚学的字怎么又用上拼音了？所以叔叔想托你给你父亲带个话。不是这个托，不是这个托，快穿上，快穿上！哦，应该是这个托。所以叔叔想托你给你爸带个话。不是这个托，快起来！哎呀，这孩子受不了，给我气糊涂了。应该是这个托。所以叔叔想托你给你爸带个话，为了帮你爸周转一下，叔叔特地准备了点线。有没有可能是钱？线好像不能帮别人周转，他爸又没有裂开，给他缝上嘛，金字旁钱。所以叔叔特地准备了点钱。谢谢叔叔。那叔叔先走了。哎，叔叔，我看外面好像又要下雨了，我把我的命给你。伞，不是命伞。哎，我们班孩子太可爱了，真是要了我的老伞了。哎呀，往后看看啊，我是要 story， 你怎么英语作业还交过来了？我的父亲是一名团长，他经常对自己的手下说：“二营长，把老子的意大利泡你爸是李云龙吗？”我同桌的父亲是一名团长，我知道了，可以。哎，我的英雄父亲，我的脑海里不得不有画面。爸爸，我回来了。儿子，今天在学校学什么了？我今天画了一幅画，你看，是你。哇哦，这也不像我呀。哪儿不像啊？我同桌说挺像。你同桌啊？谁呀？曹冲。曹冲称象，历史典故不是这么用的呀。是这样，儿子，今天是周末，爸爸准备带你上山去烧烤。好，走，停下。什么意思，爸爸？为什么不走了？儿子，前面就是万丈悬崖，我们没有路了呀。哎，这世上本没有路，但走的人多了也变成了路。臭小子很有文化嘛？谁说的？周迅。鲁迅，鲁迅曾经说过：“极限挑战，这就是命。”那是王迅。王迅曾经说过：“我来到你的城市，走过你来时的路。”那是一三陈奕迅。怎么了，儿子？那有个虫子，我害怕。别怕，儿子。哎，儿子，这不是虫子，这是根绳子。哈哈哈，笑死！原来这不是虫子，就是根绳子，哈哈哈，笑死！哈哈哈，笑死！语言也太匮乏了吧，哈哈哈，气死！爸爸，你真的好勇敢啊！你就是我的英雄。你说我要是像你一样勇敢的话，我算英雄吗？怎么不算呢？要不算了呢？太棒了，爸爸，我爱你。你爱我什么？我爱你孤身走暗巷，爱你不跪的模样。哎，你谁也不爱你，爱记歌词儿你呀。我们今天是海滩主题。就咱们两个坐在这个毯子上面，没水没沙子就无实物呗。在地毯上，你就想象一下，你这个地毯底下不是地板。哦，在家布置个沙滩可以。我有点期待了，瞬间就有那么一点点期待了。是不是？巴图哥还有这一首，可以。还差点什么感觉？没有沙子有贝壳吗？天哪，可以啊！散落一下。
怎么想的呀你？红男绿女，来，你看还穿上这个，肚子。你看看，要有动感就不显肚子。真能折呀！上一个这样的是吴中天吴老师，对对对，是是是。没想到把图也行。我们姐妹花怎么样？你闭上眼画。闭上眼睛画口红，对，为什么？我画嘛。对，为什么呀？吓死我了！我没想到，很突然。猝不及防了，麻了一下，哎，太突然了。这铁儿太柔情了。好了，这啥手势？完美。放进去。我想照镜子，那我可以看镜子啊。你看，好看吗？我觉得还挺好看的，比你平时自己画的好。就犹如你胸前这2个字一样，到了。是好看了的。你这啥呀？羽绒服如果你想把它卷得小一点，有一个办法，卷，最后全部塞进帽子里。这个有帽子。对，这小知识点，这有帽子啊，这有帽子。有帽子，可以，完美。哎，这个包里不得放点东西吗？对吧？哎，我发现文翰你别的家伙不行，收纳还可以啊。那必须的。还剩1分钟，还剩1分钟。 1分钟来得及，慢慢喝，来，慢慢的。我就感觉你们给老师上了一课。可以。可以，李文翰。完美。时间不多了啊，你们这个待产这个奶粉罐还没有装进去啊。奶粉罐先装吧。还有多久？太容易了。30秒。才30秒呢，来得及。 30秒赶趟，1、2、3、4。给设个密码给他。999。完了，等个剪子弄过去。过，颠勺，舔勺，谁能舔勺？你快点，你别颠勺，铁勺，颠勺，铁勺，颠勺，哎，对，扎，什么？搭帐篷，扎帐篷，对，搭帐篷，对，空气沙发，空心，沙发，空气沙发，空气沙发，哎，对了，对了，空气沙发，对了，空气沙发是什么沙发？那个咱这做过吗？吹那露营的那个。剧本杀，
猪本家，猪本家，兔，剧本杀，兔北渣，就离不开了。剧本杀啊，剧本杀，对。房车，发蝎，房车，罚蝎，房车，发射，发射，房车，房车，哎，红烧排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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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红烧什么？排骨，排骨，排骨，红烧排骨。叔叔你别笑，是不是你老乐啥呀？笑了，计时呢。鸡蛋糕，青蛋糕，鸡蛋糕，青蛋糕，鸡蛋糕，鸡蛋糕，吃了一口。鸡蛋糕，鸡蛋，对，蛋糕，蛋鸡蛋糕，时间到。可以，挺多的这个。回答对7道题。挺多的。你们喝水了吗？啊，你一会儿去买。你快点热水吧。再渴一会儿。有吗？那边有好的水。我还要去买个饮料喝。真的假的？你去看一下贵不贵？看一眼。我们看一眼价格。哎，没写价钱吗？没写价钱。3.5刀一瓶水，你可拉倒吧。4刀，4、6、24，4、7、28，太贵了。30块钱一瓶水，我的天，为啥呀？超市会有这个吗？超市肯定有啊。对啊。这种东西都不要乱花钱。哦，我想买蜂蜜。蜂蜜？这个马努卡。去超市会便宜一些吗？好吧。 This is leftover stuff from people that come back. Someone's even left a skateboard here. So when they come back, they put their leftover stuff here. You guys can take whatever you want. Oh, for free? Yeah, yeah. Oh. 对。胶带呢？胶带 OK， 胶带。纸拿呀，拿呀，拿呀，拿呀。现在我们什么东西我们都要免费的。我们这才第1天，为什么要这样？我们可以吃个 Apple 吗？免费的吧。哈哈，我这都是免费的，不要白不要。哎，你好。给您介绍房车的 Amy。Oh, Amy. 你好，帅哥。Oh, yes. My name's Amy. Amy. And I'll be taking you through your vehicle today. Thank you. Okay. You follow me. So that's 1 hour. So here we have your Maui River 6-berth camper van. Wow, the color's different. Okay. Different, just for you. Just for you. Okay. It was special to the printing. Wow. Wow. Beautiful young. Beautiful. Yeah. Always, man. Okay. Taking the picture. Okay. Yay! Ha ha ho ho. 哦，好高端啊！哇哦！哎呦我天！你看这小的，你能想象这个空间里面容6个人？哇，房车太好了，太喜欢在房车上睡。我跟你说，车上最好睡觉了。我就在哪儿都睡不着，在车上就太好睡了。这个空间里面容6个人。
可以的呀。你知道它浴室很大的。嗯？什么？蛮小的。蛮小。蛮小。我醒了。烤肉吗？对啊 ，barbecue bro。OK 啊，很酷啊。Let's go。这音响带过来了。我感觉你应该是 Cooking King。为啥？你感觉你很会做饭。哇，我们真的是一个美食节目，我觉得。我跟你说，我们这个 team 我觉得是完美的。狒狒会 cooking。We're the perfect team, bro。好香啊！哇哦，真的太……请允许我偷吃一个香肠，好不好？其实我觉得炒酱就是为了让酱的味道变得更重一点，不是说你要把它，因为酱本身你可以生吃嘛，就是为了让它味道更明显一点。其实只要炒洋葱就还好，洋葱你可以看它现在就是很硬嘛，就炒的稍微变软一点点的时候就把酱放进去就好了。就是烤酱嘛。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早上好。起来就是感觉就是美好的一天。走，我看哪里人多，哪里导演组的人多，我们就去哪里好不好？你们在哪里啊？哇哦，你个吃货终于来了！鬼老师好，鬼师傅。你知道我们给你准备这个惊喜准备了多久吗？看你生病了。哇，好像很厉害耶！哇哦 ，perfect， 走吧。说我赶上了好时候吗？刚刚好，就是等你来才吃的，好吗？干杯！